赤子之心不忘初心。大家好，我是初心羊胡宁，这是我老公。我们今天去我老爸那里吃饭，好久没去了。自从忙那个初心园还有鸡棚，一直没去。今天去那里吃饭去。他都上帝了。跟着我的脚步去出发。来到我老爸家，看见没有？这是我老爸，这是我大姐。爸爸，啥狗蛋？看我姐，我跟我姐长得像不像？看一下我姐的。我今天来我老爸家吃饭，我大姐烧好了饭。看一下，我外甥女，这是我大外甥女，从小我带到的。他要去上班，他先吃早饭。这是我儿子，打个招呼，快点。过来这边。你看我儿子长得太帅了，不给你们看。太瘦了，我儿子，高好高。你这几天在家干嘛嘞？哇，好凉快。几点能上班？6点。6点。我连关在哪里？那紧紧看啊！爸爸养了好多鸡，有几十只，看见没有？找点空闲，那个小米。找点时间，领着孩子常回家看看，带上笑容，不小心你大了，带上笑容。辣椒、红薯、糖豆角。老人糊涂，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呀？一辈子不容易，五个团团圆圆。常回家看看，回家看看，哪怕给爸爸捶捶后背，揉揉肩。以前那个三个，这叫钢豆角，钢豆角啊，这全部是一块荒地耶。哦，爸爸自己开的，开发的出来。以前全部是那个竹，小竹的，全是这个小竹林。爸爸自己弄开了。找点空闲，找点时间，领着孩子常回家看看，带上笑容，带上这是我二姐，这是我外甥，这是我外甥媳妇，看见没有？快把它放进去吧，我们去发电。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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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我会陪着你一起到老，谢谢你给我一个拥抱，这些年你我相濡以沫，
会像我们的暮暮朝朝，我会陪着你一起到老，就算老了那也去不了，紧紧依偎在我的怀抱，这辈子注定有你就好。我会陪着你一起到老，谢谢你给我一个拥抱，这些年你我相濡以沫，回想我们的暮暮朝朝，我会陪着你一起到老，就算老了那也去不了，紧紧依偎在我的怀抱，这辈子注定有你